从我们个人的角度来说，怎么通过去微信来赚钱，大家突然感觉到一个问题，就是微信特别火了，这个时候就应运产生了一个产业链，就是我们所说的培训业。大家是不是会经常看到一个特别明显的情况，就是北上广包括各地的培训开的是最多的，整个微信营销的培训。那基本上我们在微博上关注的话，就微信培训这一块，去年有一个人做了1亿，在深圳只靠这一个微信营销培训。在这个培训业里面，别人之所以能做到1亿是因为什么，大家可以算一下，我们可以轻易的就可以算出成本。如果说10000块钱一个人，1亿要多少个人，做到10000人容易吗？我们算一下，一场培训的话基本上是100个人乘以100场，10000个人1亿，这是培训业做的最多的。然后呢，从培训之后，这是我们可以理解为就是一个什么萌芽期，刚开始火的时候这帮人赚的钱。另外一点就是说，在这个过程中又延伸了一个行业，就是刚开始大家去做微信的时候，没有分服务号跟订阅号的时候，是不是有一个认证的服务，25块钱500个粉丝，你那个时候加认证的时候是不是要500个粉丝来辅助认证。这个时候也产生了一个就是说我们所说的这种灰色的一个产业链。我们整个的所有去玩微信营销的人，大家最渴望的是什么？你的粉丝，对不对？然后大家在这个过程中特别容易急于求成，就觉得好了，我一天加10000粉丝太正常了。但是明天你发现你的微信号被封了，所有做完这个过程当中，我们可以叫做基础设施，做认证或者怎么样，你是不是现在完成这些，你是不是基础设施就相当于你拿了一个毕业证。你拿了这个证之后，你去别的公司面试，或者说你拿了这个证之后，你认证完之后，你发订阅号的时候，在那个搜索里面你加了 V 是不是排名靠前的。在这个整个的基础设施做完之后，我们又会发现一个产业链。什么一个产业链？技术开发。这个基本上现在开发的价格6800到16800都是不等的。在这个当中又产生了一个盈利模式，是什么？加盟。通常的情况下是10万块钱加盟一家。那10万块钱做什么事情？就你加盟我之后，然后我们比如说那个技术开发公司会把这个产品卖给你，所谓的产品就是微官网、微商城，就是这些经销商代理商全部去卖这个东西，这个就是一个盈利模式。就你现在是一个创业者，你要用微信去赚钱，又去创业，你应该怎么做？最简单，比如说设计广告，对不对？比如说我们可以理解为微信提供个性化的产品，比如说你的 QQ 表情或者头像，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第三方运营的，比如说我们就相当于一个类似于这种外包的公司，帮所有的企业提供微信营销或者全网营销的一个服务。第三个就是垂直化的细分，垂直化的细分的账号很多，比如说出门问问微信路况。第四个就是电商类的一个微信创业，比如说像那个美肤会或者蘑菇街这种。现在电商类的它更侧重于什么快捷便捷的购物的一个渠道跟途径。除了这个四个创业方式之外，还有没有别的？自媒体的我们就不用强调了，现在我们强调一下个人号。微信个人号里面有一个人做了一个特别事情的，就是包月服务。是什么样一个包月服务？大家是不是特别希望你的粉丝增长特别快？比如说他是一个团队，他有10个的个人号，对不对？每个号10000的时候，我就告诉你了，包月的话800块钱一个月，我帮你推。最早的时候我们遇到一个案例，就是有一个人他粉丝特别多，个人号60万。这个时候他做了一件什么事情？比如说我要推荐你，对不对？推荐一条150块，每天别人抢着去推。个人号还有一个是什么？包括自媒体号，它是不是有一个这种我们所说的这种联盟？它组建成一个联盟之后再去推，是不是更快？这个里面呢，特别适合于就是这种个人的创业，就是自媒体和个人号。这个时候就有很多这种公关公司或者中介公司来派单到你的这个个人号里面，就是你只是举手之劳。还有一个创业机会就是做一个什么事情，就是我们所说的微信导航的这种东西。大家知道好123的事吧？现在这种导航网站也特别多，但是不是特别的成熟。它里面还有一个什么问题，就是你在我这个导航网站，比如说我前期把这些人免费的聚拢过来，然后我帮你推荐，但是到后期我会发现全是满屏的，比如说中间会有我们所说的这种广告位，因为我要派单给你啊，我要收你的钱。这是微信导航的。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所说的这种人才招聘的，可以理解为什么样？比如说你的公司要招一个微信运营跟营销的人才，你是不是很难招到？但是只做一件事情，就是微信的一个人才招聘网站，做的特别小就 OK 了。
这第八个、第九个就是说这种论坛，这种论坛大家可以理解为就是说你可以在微信上实现这个功能，也可以说通过这种我们传统的 PC 端去实现。比如说我们今天做一个论坛，是不是大家有各自的一个需求，在产生需求之后，你的需求谁帮你解决？比如说你说微信粉丝遇到增长的问题，对吧？在这个论坛里面至少有20个这种专家来里面，他们会一对一的跟您服务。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关注，那有一个网站跟这个有点类似的，就是那个寻医问药网，大家知道吗？就是有些人他比如说有某种问题的时候，是不是直接跟那个专家有一个互动？我看到现在至少有15家吧，15家这种做这种微信营销的论坛。就是对个人来说，你要做一个论坛，你创业的成本是不是特别的低？另外一点还有一个微信我们所说的创业机会呢，就是应用开发。比如说你5分钟或者3分钟之内注册一个你属于你自己的微店，把这个产品上传之后，你可以分享到朋友圈，就可以卖货了。这种它是不是除了它的微信号之后，它有个独立的 APP 的？因为这个呢，就是说大家去寻找的大家经常常用的实用的这种需求，去开发一个 APP， 然后把它分享到微信里面，这也是一种创业的模式。基本上常用的就这么多。然后我们再讲一下，就是说在整个创业的时候一个误区啊，通常情况下一个就是特别的盲目啊，我无意间听到了一个传说，是什么样一个传说？就是有一个那个40岁的一个家庭主妇，知道吧？然后呢，她听完微信培训课以后，回家就直接跟她老公说：“对不起，我不做家庭主妇了，我明天要创业。”她老公顿时很愕然，就说：“为什么要去创业？”她就说了：“我要用微信去创业。”就是因为在这个时候呢，她很盲目，她不知道自己做什么产品，对吧？然后就觉得我应该去创业，结果她就去了。一个月之后，这个家庭主妇就哭头丧脸的回去了，说：“我不创业了。”太艰辛了。这里面说的一个概念是什么？特别大的误区就是大家觉得创业的时候特别盲目。为什么盲目？大家要知道有一个什么事情，江湖经常会有很多传说，对不对？比如说今天哥们儿咱们吃饭的时候说谁谁用微信赚了200万，是不是？谁谁赚了100万，这个时候你心里特别的激动，心想那个人怎么不是我呢？这个时候你要根据你自身的优势。另外一点呢，就是说你要分析一下你自身想创业的一个缘由。比如说我现在要创业，对吧？你会考虑到很多，比如说你的人脉，对不对？如果你这些具备的特别少的时候，你可以做一件事情，就是给自己1个月的时间去尝试一下，如果不行 OK 了，你可以做简单的可以创业的事情。第二，我们经常会在创业的时候会发现一个，很多时候我们会道听途说，不切实际。这个可以理解为什么一个概念？大家去在朋友圈有很多人创业，我今天在那个说的时候会看到很多人会提到一个概念，他会说你看人家朋友圈卖货1个月流水25万，我不停的互动，不停的跟人打交道，不停的加好友，结果1个月就卖了1件。这个里面大家往往看到成功的时候，看到别人做成功的时候，你是不是没有看到他的一个人脉资源，对吧？在这个里面我们可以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就是那个罗胖那逻辑思维，他为什么成功，他的背景是什么，他原来是不是在央视待过？大家刚开始关注他是因为什么？是你自己知道的吗？还是你朋友给你推荐的？朋友推荐，对不对？首先他有一定的资源。第二，优酷是不是给了他很好的位置啊？这就是我们所说的资源。第二个，就是说我们所说的一个口碑。比如说我们去谈自媒体的时候，大家都会听到他，对不对？他之所以成功，是不是因为他是一个标杆啊？就是在很多人并不成功自媒体的时候，他成为标杆了，是不是很多人要向他学习啊？向他学习，这个时候会产生一个情况，我也看到很多公共账号就学逻辑思维，他也做的事情跟他一模一样，为什么他没有成功呢？你每天愿意去关注逻辑思维而不愿意关注他呢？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一个问题，就是他的一个内容。他的内容你每天听的时候是不是觉得很有意思？在前段时间大家有没有买过逻辑思维那本书？有买过吗？他做的一件事情就是做了一个实体书的出版，这个时候对宣传是不是更快？在做完这个时候的时候，所有的比如说我们这帮年轻人，大家一吃饭的时候，是不是会谈论这个话题？谈论这个话题，比如说我们今天几个见面的时候，大家会说，哎，那个我上午听了一段逻辑思维的，早上挺搞笑的，你关注了没有？大家会觉得你没有关注这个账号，你跟我都不是一个圈的，不是一级别的。我们说微信创业还有一个更大的误区，这两个字大家认识吗？传销大家认识吗？就是跟你说，比如说我今天有个什么活动，就不断的给你骚扰，
他原本因为自己这么做的时候，是不是就能赚到钱，对吧？比如我告诉你，你今天发120元，我每个人给你2块，你是不是觉得很爽啊？我什么不干，我就发一骚扰短信，能赚200块，对不对？这个就是说，也是一个我们所说的这种的一个创业的一个误区。第四个呢，就是说技巧里面的一个误区啊，技巧里面的误区，我们通常会不会加入群聊？这个时候建议大家不要发广告，发了广告你就被踢了。还有一个技巧的误区，最重要的一个误区，比如说我们要发布一些内容的时候，你是不是有一些时间段的选择？这个大家基本上都很知道。我觉得在这个时间段的选择上面，大家可以根据你的人群来区分，做一个小的调查。比如说我们是一个圈的，我7点还没起床，对不对？你7点钟给我推送一条，结果我真的不会看。另外呢，还有在整个运营的误区中，大家要知道一个精。你发的东西一定是特别好的一些东西，哪怕你一天发一条，在整个的运营过程中，就是大家去做一个事情是什么？尝试。就是你在尝试当中，你发现有错误的时候去改进，找到方法跟技巧，然后你基本上 OK 了。我们来讲一下，就是初创型的企业如何完成公众账号。第一个，我们可以理解为就是说的一个精准寻找客户的一个原则，就是一个撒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见过这个捕鱼的时候要先把网撒下去，最印象最深的时候，是不是你网撒下去，所有的鱼你全捞上来了？这个时候你会做一件事情，是不是还会做一个什么事情啊？放一条鱼。什么是放鱼呢？我们可以再简单的理解为就是筛选，筛选属于你的客户。因为我捕了鱼，是不是比如说一些特别小的鱼，对吧？你是不是要把它放了？只有大的鱼你才会把它比如说卖到菜市场，或者说你吃了，对不对？在这个过程当中筛选到你的精准客户，这个里面最主要的就是说你是从我们所说的全方位的一个寻找客户。所以一个全方位的寻找客户是什么？比如说我是商标，我一定要找类相关。类相关是什么样？比如说我现在提到商标概念，或者说跟我产品相关有属性的产品的时候，我是不是要找跟它类似的？我抓住这部分客户是不是更精准啊？然后第二个就是说曲线营销。所谓曲线营销是什么样的？我可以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听。比如说我现在是一家公司，我是一个医院，我就一医院，我开了一订阅号。这个时候大家觉得会不会有人加我？不会，绝对不会的。因为你要想，大家有事没事的，谁愿意去关注医院的号啊？确实有病了，然后要去排队的时候，它有一个比如说开发的功能可以帮你预约，这个时候你愿意关注它。这里面还有一个曲线营销是什么一个概念？比如我现在是一个医院的，我要做一个事情，大家最关注的是不是健康？我做一个健康，比如说一个号名字叫健康小百科，这个时候我发一些比如说关注你身体健康的时候，这个时候我再去做的时候，粉丝增长速度是不是特别快？那另外一点就是初创型企业在完成公众账号呢，还有一个就是说我们所说的一个这种 F 一个 AB 的原则，简单的理解中文就是一个属性作用跟益处。比如说我圈定了我的一部分客户了，这个时候我就会有一定的小的一个成交量，成交量之后，这个时候你是不是要开始推销你自己了，把你自己推销出去？这个时候你又告诉关注你的人你的作用跟好处是什么。这个最主要的是通过我们所说的是一个什么东西，文章。在这个里面我们还会讲到一个概念，就经常说的让顾客成瘾的一个原则。比如说我看你的文章，我特别喜欢看，我有一个特别深的一个感受是什么，只要我2天我的公共账号里面不发文章，这个时候就会有粉丝来说，就说哎，你今天怎么不发了？比如说在微信刚开始的时候，大家是不是有一种概念，就像上瘾的一个概念，你会培养一个什么样的习惯，就每天早上或者怎么样，你特别喜欢打开你的手机去看别人发了什么东西。这个就是让顾客成瘾的一个原则。另外一个原则，在做完这种事情，就比方说我们微信号的一个设计设置，然后跟外界取得联系之后，大家最关心的一个问题是什么？粉丝增长的捕鱼原则。你是不是要粉丝增长，对吧？我在福建的时候有一个特别深的感受，就是我们去那个酒店的时候，比如说你要入住一家酒店，这个时候比如说你突然会看到有6个服务员跟你说，先生你好，欢迎入住我们酒店。那然后我们就发现了一个事情，
又来了两个美女，一个人拿了一个碗，一个人拿了一个骰子，就是说先生你入住的话，你先扫一下我们的二维码，然后你可以抽奖。这个时候你会不会扫？一定会扫的，对不对？这个其实就是说我们的鱼饵，当他加你的时候，大家会发现一个问题，有时候你的粉丝增长很快，有时候很慢。这个时候你就会关注一下，就我们钓鱼当中这个浮子沉下去的时候，你应该提还是不提，对不对？有时候你一点，就是那个鱼上钩的时候，它点一下点一下的时候，你是不会提的。这个时候其实我们就要跟我们的粉丝产生一个强的关系，就是互动。大家知道互动最多的，除了我们所说的活动，更重要的就是什么？交流跟沟通。这个时候除了我们的一个个人，除了我们的互推，另外还有我们经常说的一个，比如说中介。另外一点就是经常大家会用的一个通讯录的查找原则，这都是增长最快的。还有一个就是说在这个渔网里面，你还会用到我们所说的 QQ 群，然后微博、百度贴吧，这些所有的这种综合起来，让所有的人围绕在这个地方，然后形成，就是当你的所有事情万事俱备的时候，你是不是只欠一环，就是让更多的人知道你。这个时候你需要做的一件事情，就是不断的把你的案例去分享。大家想一想，我要发到搜狐怎么发呢？百度百家大家知道吧，然后包括那个搜狐的自媒体大家知道吧，这些其他自媒体你把你的成功经验放在上面，包括这种派代网，对吧？包括鱼帮动力首页推荐的时候，这种转发大家要知道，这种转发是不是特别的高？我们在朋友圈或者 QQ 群经常会有一些，比如说可以帮你发到 IT 频道，就发一篇稿子，比如说100、120的，你直接让他比如说发就 OK 了。这个时候让他去推荐你，你是不是起来的更快？我们先来讲一下这种微信营销的技巧。在讲微信营销的时候，大家最关注的一个点是不是你的一个好友数啊？很多时候我们会遇到一个特别明显的情况，就是陌生人不会加你，你必须要寻找一个什么点呢？就是自己的一个利益点。我有试过参加一次大会的时候，然后就是大概五分钟500个人加我，全部是用那个雷达加好友加我的。大家知道为什么加我吗？不是因为大家知道我或者怎么样，他会发现一个概念是什么？你要知道去的时候，比如说我们去一个会的时候，大家很多人是不是想认识更多的人？这个时候呢，大家为什么想认识更多人？是大家觉得大家肯定有可能达成某种成交，这个就是站在自己的利益点，这个时候就会有很多人加你，这是一方面。第二个就是说，在微信营销技巧里面，它还有一个互动营销。什么是互动？比如我们今天比如说初次见面，对不对？我加了你，我是不是会发一个很简单的微笑的一个表情给到你？更深的话，如果我是公司的话，我们会做一个更深的一个互动。另外一点就是说，在微信营销里面还有一个更多的就是互推，大家应该并不陌生。这个互推就是说，你一定要建立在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基础上？比如说我的订阅号20000，我是不能找低于20000的人给我推的，因为很简单的，我觉得他占了我的便宜了。包括你个人的手机号去推的时候，一样的道理。所以你要比你级别高的人，然后去互推。营销还有一个技巧，就是我们所理解的特别多的一个问题，就是借势。比如说那个汪峰上头条的事情，大家知道吗？这个时候，比如说你知道这个新闻之后，你应该怎么借势呢？一个是软文，对吧？第二就是活动。什么活动呢？有趣的活动。大家知道你的朋友圈里面有头条吗？你打开你的朋友圈里面，是不是最上面的时候顶部有一个可以换图片的？这个你可以理解为朋友圈的头条。就比如说我们现在发起一个活动，我帮你上头条，是怎么上的？就在我的朋友圈里放上你的头像，把你的微信号写在上面。另外一点呢，就是在整个这种做完的过程当中，我们还会发现类似于介绍完事之后，基本上我们的基础设施全部做好了，对吧？这个里面还要做一个事情，就是我们所说的一个全网营销。很多人去做的时候，比如说大家会遇到一个特别大的一个问题，什么问题？你的知名度不高，这个时候你需要做什么事情？比如大家那个有没有看到过微信导航的网站？你可不可以把你的订阅号放在那里？可以的吧？那在说到微信营销技巧在这个里面的时候，大家觉得光有这几点够不够？最后还有一点，就是我们所说的一个 KPI 的指标。大家登录公共账号后台的时候，是不是可以看到那个图文转化率啊？把这些全部运营到好的时候，你会看到有一个特别明显的概念，就是你的那个后台里面是不是一个分享的人数？
你会看到它会暴增的。最后一步就是强调你的知名度，比如说我是做一个 IT 的，或者我是做一个家居的，大家会发现在这些行业里面顶尖的案例多吗？并不是很多，对不对？这个时候你要做的一件事情是什么？使自己成为这个领域的一个名人。这个里面有一个什么好处？比如说提到家居类的，比如说我现在做了一个家居类的订阅号，对吧？我通过我的分享让别人知道我做的特别成功，可以理解为你的知名度提高，成为知名人士之后，是不是更多的人来找你啊？去做一些讲座，这个是来的最快的。